富豪将女孩骗到了偏僻小树林，然而接下来的一幕将让女孩终身难忘。原来富豪是内心病态的人，他狠毒的将女孩疯狂暴打了一顿，还得意的说了一个故事。他需要女孩去做卧底，帮他夺回自己的妻子，并威胁女孩，如果他不肯配合，那么他母亲和弟弟就性命不保了。女孩的内心差点崩溃了，原以为富豪会给她幸福，没想到却将她带入了炼狱。没过多久，女孩满身是伤来到了莎拉的住处，哭着说遭到了丈夫的毒打，她不敢报警，更不敢去医院。莎拉也是很同情她，没想到有人和自己一样受尽了磨难，她毫无防备地将女孩留了下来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莎拉就和女孩翠花成为了好友，他们更是无话不谈，而翠花也不定期向富豪汇报莎拉的事情。这天晚上，富豪将翠花约了出来，给了她一瓶无色无味的药水，要求她每天在莎拉的饮食中加2滴。这种药水名为白日噩梦，即便是白天清醒的时候，也会出现无尽的噩梦幻觉。但翠花还有些良心，她不想加害莎拉，但富豪又威胁了起来。翠花顿时惊恐万分，脸色变得苍白无比。第二天早上，女孩在煮茶的时候犹豫了一下，但她想到母亲和弟弟还在富豪手里，她狠心地拿出了小瓶药水，往莎拉的杯子滴了2滴，随后将茶水端出了客厅。在莎拉喝下茶水之前，翠花还想阻止，但很快就掩饰了内心的挣扎，而莎拉也没想太多。但从此之后，莎拉每天晚上都会做噩梦，甚至白天的时候她都会觉得头晕眼花，还出现了一些恐怖的幻觉，想起了被富豪虐待的场景。而此时此刻，翠花趁没人注意时又在莎拉的杯子中下药了。没过多久，刚调整好状态的莎拉回到了房间，翠花又递了一杯果汁给莎拉，亲眼看着她喝了下去。当天下午，莎拉和大山接小男孩放学回家，屋外竟然来了2名警察。当看见警察手中的手铐时，莎拉的神情变得惊恐，手指不自觉地乱动起来，她想起了被富豪锁在床上的场景。一旁的大山觉得不对劲，莎拉顿时回过了神，大山问他怎么回事，他却避而不答，还转移了话题，随后便连忙跑回了屋内。原来门口的2名警察是陪同律师过来的，律师告诉了莎拉一个坏消息，富豪向法院申请了儿子的监护权，并声称莎拉有精神问题，在庭审期间他的儿子将会被接走。莎拉突然感到深深的无助，大山紧紧抱着他安慰起来，但就在此时，莎拉眼中又出现了幻觉。Что мы с тобой создали вдвоем? Возьми меня, люби меня, укрой той пеленой, что мы с тобой создали вдвоем. Возьми меня, люби меня, укрой莎拉的情绪瞬间就崩溃了，当听到儿子的呼唤后，她才慢慢平静了下来，但刚才的幻觉太过真实了，让莎拉分不清幻境和现实，她上前抱着儿子放声痛哭了起来。看见莎拉癫狂的行为，翠花心里无比的愧疚，她偷偷跑进厨房拿出了那瓶药水，然后溜进厕所想要捣乱，但她又想令她恐惧的一幕，富豪割下了弟弟的头发，威胁着她，要是不听话，她弟弟和母亲会死得很惨。翠花伤心的哭了起来。老婆有什么办呢？老婆有什么不可吗？老婆有什么不可吗？